全台超美雪景一次看，民众高呼好浪漫。你们在做什么？是的。高不高兴？寒流发威，加上水汽充足，全台高海拔山区积雪5到10公分，变成一片银白四季。北起宜兰太平山、桃园拉拉山、新竹尖石乡到中横公路、台中梨山、南投合欢山等，一片银白雪景，美不胜收。超美雪景也让游客忘记寒冷。中横的果园更像是天然冷冻库，果农开心地说，采收的雪梨放室外也不担心会坏。海拔约1600公尺的新竹最高学府星光国小，校内积雪约5公分，学生们开心地在雪地里冲来冲去。宜兰的太平山也没让人失望，一望无尽的雪景令人心旷神怡，连翠峰湖都变成美丽的冰湖。等到雪了，下雪了，赶快上来吧！动新闻综合报道。